就是录个节目嘛，至于搞这么大阵仗吗？这可都是来看一金的。好啊，没我之后过得倒是更好了，是吧？行。笨死了！怎么才这几天功夫就把自己弄伤了？ 不对，老天开眼，就该让他疼几天，疼死他！好久不见，嚯、哦，跟领导倒是你侬我侬啊，示威是吧？行，真行。哎，呃，那个三王爷，杵到那干嘛？还不赶紧给客人倒水去？ 老师，麻烦你帮我签个名吧。金老师，我们的新曲什么时候出呀？金老师，可不可以请你也上一次我们的节目呀？是啊。谁到了？谁呀？对，不知道啊。谁呀？怎么回事？眼睛也瞎子了。录节目的事，跟我经纪人谈就行了。这样啊？里能不能签名啊？是啊。 觉得我就想要个签名，我也是啊，我不知道能不能签到很久的。五爷，你一会儿要不要找易建老师签名啊？如果要的话，你可不可以也帮我要一下？易建老师，签个名吧。 什么意思啊？小姑娘挺紧张的，拿个便利贴就来了，你要不就给签一下吧？我的手受伤了。不好意思啊，下一次吧。那吴鸦，我就先走了。 去找下聂西，看怎么还不开始。我今天和李总吃饭来着，跟他聊了之前给你听的那个乐队，李总说想签呢。哦，他还问我你什么时候出新歌。再说吧。哦，对了，之前答应帮忙录的那个电台广告，抽个时间去录了吧。 是希姐说的那个吗？对啊，本来说去电台录的，还要编辑一下什么的，但你不是不愿意走动，嗯，跟他们说好了，在咱们的录音室录好发给他们就行。去他们那儿录吧。啊？我是说去电台。啊、嗯。 周念清，年怎么还不来接我回家？啊？嗯，我跟他们说去准备。嗯。吴燕，你猜今天下午谁来？回来德利、出博。哎，算了，这不重要。是鸡呢？嗯。嗯。嗯。 琪姐刚跟我说的，说是公益广告，她经纪人就同意了。但是欣欣约的是她自己录一句话就行了。今天早上啊，她经纪人突然打电话说，一心愿意来我们录音室一趟。哎，这回可终于有机会见着她了。不过、啊、听周成说，她这个人特矜持，矜持个鬼啊！